仁波齐峰是世界公认的神山之王，更被誉为是世界上最大最神秘的白色金字塔。阿里是世界人口密度最小的区域之一，每平方公里不到半个人。如此孤独寂冷的地方，却每年吸引着上万朝拜者和旅人的千里奔赴。为什么？因为这里有神山冈仁波齐。冈仁波齐为什么位列世界神山之首？它和亚洲文明的关系是什么？湿婆、大雄、米拉热巴和它真的有关系吗？冈仁波齐是冈底斯山脉的主峰。成为一条山脉的主峰，一般参考4个指标，满足越多越容易上位。1. 要有绝对高度，而且尽量处在山脉的中心腹地。2. 要有地标意义，要视觉差足够。冈仁波齐和身边的山相对高差明显，犹如众星拱月，远远一看就知道是地标。3. 要有文化内涵，靠近人类文明聚集地。4. 要交通便利，冈仁波齐恰好处在西藏、新疆以及尼泊尔、印度、巴基斯坦甚至欧亚大陆通商和文化交流的丁字路口。4点中了3个，冈仁波齐当仁不让，成为冈底斯山脉的主峰。而冈底斯山脉的最高峰冷布岗日虽然海拔高度7000多，因为交通不便不太知名，甚至给身边海拔6500多的国王峰普拉喜琼做了大臣。说回重点，虽然冈仁波齐抢到了冈底斯山脉的主峰宝座，但它从大尺度来看，身处偏远的阿里，远离西藏的政治、经济、文化中心，而且比起喜马拉雅山脉的8000米家族，无论实境身高还是相对身高都没有丁点优势，那它咋就成了众多宗教的世界中心，傲视群雄的神山之王了呢？在这里我总结了5点原因，如下。1. 外在之美。从高空俯瞰，冈仁波齐和其他大部分雪山四面棱角分明的样貌完全不同。它的南面圆润如玉，拥有神圣庄严、慈悲从容的菩萨气度，而北面却陡峭林立，具有披甲戴胄、降魔护法的金刚气势。这么卓而不凡、特立独行的气质，非常符合人们心中的菩萨形象。而且山体南面酷似雍中本教符号的巨大天然沟槽和四周像莲花瓣一样匍匐朝拜的群山，也大大拉升了它的神圣感。2. 文明之源。所有文明的出生成长都离不开大江大河，文明的本能之一就是顺着河流去上流，寻找自己精神的根源，灵魂的栖身之所。藏族文明的母亲河雅鲁藏布江，印度吠陀文化和恒河文明的母亲河恒河，古象雄文明的发源河印度河，哈拉帕文明和克什米尔文化的母亲河狮泉河。这4条河的最终源头都指向了一个方向，冈仁波齐。3. 宗教之光。冈仁波齐是雍中本教、藏传佛教、印度教、耆那教共同认定的世界中心或者宇宙中心。当然，这不是字面的地理的中心，而是深层次的思想上世界观的中心。它是众多宗教无上的精神图腾，也是学域文化至高的文化符号。放眼全世界，再也没有哪座山单凭自身就能获得如此广泛的影响力，覆盖几大宗教、10几亿的信徒。接下来我们详细说说冈仁波齐与这几个宗教的渊源。首先来说本教，早在公元前3000年，冈仁波齐周围就产生了西藏远古历史中最重要的象雄文明和早期以自然崇拜为本的本土宗教。本教是象雄部落的国教，传说中原始本教的出世之神古基芒盖幻化成白牦牛下凡的落脚点，以及雍中本教祖师敦巴心绕弥沃的出生地就是冈仁波齐，甚至本教早期的360位神明都住在这里。它也是本教3界世界宇宙观的中心，是下凡或升天的天梯，是万山之王，更是藏族文明的源头所在地。所以冈仁波齐是本教最根本的神山，没有之一。再来说藏传佛教，公元840年，吐蕃文明终结者末代赞普朗达玛灭佛，天下大乱，吐蕃政权随之瓦解，佛教在西藏的传播陷入停滞，这个外来宗教在雪域高原进入至暗时刻。但是笃信佛教的朗达玛的后裔吉德尼玛逃到阿里，建立了古格王朝，复兴佛教。佛教在古格王权的护法之下，逐步形成了藏传佛教，并以冈仁波齐为中心根据地。
冈仁波齐被佛教认定为象征宇宙中心的须弥山，位列藏传佛教4大神山首席。而藏传佛教中以修行密宗为主的噶举派尤其重视冈仁波齐，他们认为密宗5大本尊之一的胜乐金刚就住这儿。历史上，噶举派曾创下过5万多人在此修行的壮举，而我们现在转山的路线和沿途的寺庙基本都是噶举派开创的。还有一个原因是，传说冈仁波齐是噶举派的祖师米拉热巴和本教大师纳若本琼斗法胜利才抢到手，成为佛教的神山的。所以为了纪念这场争斗的胜利，山下的湖泊也改名为永恒不败的碧玉湖马旁雍措。第3是印度教。在印度传说中，冈仁波齐是恒河的源头，是万水之源。印度教3大主神中最强大，拥有最多信众的毁灭和创造之神湿婆和他媳妇雪山神女帕尔瓦蒂住在这里。湿婆被印度教大自在天派和信力派奉为宇宙最高之神，同时他也是佛教中的大自在天以及密宗的护法神大黑天。总之，冈仁波齐是佛教徒和印度教徒的天堂，是印度教徒能前往的最神圣的终极朝圣地。最后是耆那教。冈仁波齐被认定为耆那教的第24祖，也是最后一位祖师，同时也是创教者大雄得道的地方。大雄的意思是战胜情欲的英雄，而耆那教是印度轴心时代的众多沙门思想中唯一可以和佛教较劲的外道之一。目前教徒还有400多万，是典型的自律、苦行、戒欲和不杀生的代表。部分教义思想呢，和小乘佛教有点像。综上所述，有着众多宗派祖师加持的冈仁波齐也被西方认为是传说中的众神之城。4. 冈措之首。神山旁边有湖泊相伴的地形，在藏语里叫冈措，在藏族同胞心里是1+1远远大于2的神圣组合。比如念青唐古拉山和纳木措，乃青康桑和羊卓雍措等等。而冈仁波齐身旁的马旁雍措是西藏3大圣湖之首，这不就是简单的最强神山圣湖双剑合璧，谁与争锋吗？5. 神奇的地理位置。冈仁波齐被誉为是世界上最大的白色金字塔。印度教中的吠陀文化认为，地球是由各个脉络点构成的能量网系统，而冈仁波齐、巨石阵、埃及金字塔、复活岛、墨西哥金字塔就是构成了全球的能量网络系统的脉络点，其中冈仁波齐就是这个系统的中心。神奇的是，在地理测量上，从英国的巨石阵到冈仁波齐的距离大约是6666公里，这也是冈仁波齐到北极点的距离。从冈仁波齐到南极的距离为13332公里，恰好是到北极点或巨石阵的2倍。另外，如果将墨西哥金字塔和埃及金字塔在地图上相连，你会发现冈仁波齐恰好在其延长线上。同样，将巨石阵与复活岛相连，冈仁波齐也在连线上。更神奇的是，巨石阵到冈仁波齐的距离和冈仁波齐到复活岛的距离是1:3。墨西哥金字塔到埃及金字塔的距离和埃及金字塔到冈仁波齐的距离同样也是1:3。怎么样，是不是很神奇呢？于是叠了这么多重 buff 后，一代神山之王冈仁波齐就自然而然地横空出世，理所当然地傲视天下，不仅被教徒信奉，也被许多西方人认可。